历经1个月被寄予厚望的中国稳定币要烂尾了。是的，就这么短短1个月，从被媒体吹到天上，到被监管当成烫手山芋，一刀切灭火。前一天还是人民币国际化新引擎，后一天就变成了潜在金融炸弹。这就是中国的现实，任何可能引发不可控因素的东西，尤其和金融挂钩的，都会被毫不留情地降温。连反内卷都要降温，更别提稳定币。说白了，这不是技术问题，这是政治生存问题。中美大竞争的时代，只要是美国的新玩意儿，就算它是一坨屎，中国也要咬牙尝一口。可一旦发现这玩意儿会动摇人民币的地基，就得立刻吐出来，还要漱口，假装从没吃过。香港搞稳定币为什么这么快？虽然最后摔了个狗吃屎。上海国资委为什么急着去学习香港的经验？无非是因为上面一句话，领袖说要关注。可如今热度被掐断，也是上面的态度变了。稳定币不仅是人民币汇率的死穴，更是外汇储备的软肋。所谓东大东货币的外贸幻想，在出口持续溃败的背景下，只要美元稳定币大规模进入，中国的外储就可能被一点点掏空。就在8月8日，彭博社爆出，中国已要求本地券商及其他机构停止发布稳定币相关研究报告，取消研讨会，全面收紧宣传。这不是谣言，而是金融监管的窗口指导。7月底到8月初，一批大型券商智库接到指令，必须立即取消活动，撤掉研究内容。北京、苏州、浙江等地监管部门甚至接连发布风险警示，把稳定币和非法集资放在一起警告。稳定币本来是用现金类资产支撑，由私人公司发行，很多挂钩美元，背后靠美国国债吃饭。全球稳定币的供应量预计到2030年会达到3.7万亿美元，美元霸权的新武器。而在2025年上半年，全球稳定币市值已经突破2600亿美元，其中97%直接与美元挂钩。美国甚至通过了 Genius 法案，为美元稳定币立法，让 Circle 等公司股价一天暴涨超30%。反观中国，还没起步就被按下了暂停键。监管部门的理由很直接，稳定币炒作过热，研究报告夸大了技术潜力，淡化了风险，可能误导投资者盲目跟风。于是要求券商停止传播未经审慎评估的内容，研究暂时封口。这种场景像极了过去的比特币禁令。中国自2021年全面禁止虚拟货币交易，但稳定币依然通过跨境支付、外贸结算在暗中流通。尤其是外贸企业用 USDT 绕过外汇管制，早已不是新闻。可问题是，没有合规凭证，就会卡在出口退税上，甚至触碰刑法。2025年3月，江苏建湖县法院就判了一个用 USDT 非法换汇的案子，主犯直接被认定非法经营罪。监管这次收紧，不只是为了防风险，更是因为外部压力。美国在立法，欧盟的 MiCA 落地，香港的稳定币条例8月1日正式实施，全世界都在冲刺，稳定币的赛道早已是白热化。摩根士丹利甚至预测，到2030年，稳定币市场的80%依然会被美元稳稳拿捏。中国的应对很尴尬，既不想错过数字金融的窗口期，又怕一旦开放，人民币在资本市场上被打成筛子。于是出现了这种境内严控、境外试点的折中路线。央行行长潘功胜在6月陆家嘴论坛上第一次松口，说稳定币在跨境支付有潜力，但同时提到要防范它被政治化、武器化。这话的潜台词很清楚，我们不是不做，但必须先有安全阀。安全阀在哪？香港。香港的稳定币条例允许发行锚定多币种，包括离岸人民币的稳定币，而且要求100%储备，严格反洗钱。
蚂蚁数科、京东币链科技都抢着递交牌照申请，打算以离岸人民币稳定币为支点，去做跨境支付、供应链金融。香港就是那个可以隔离风险的防火墙，稳定币的试验田放在离岸，出了问题可以随时切断，不会殃及内地金融体系。可问题在于，时间在流逝，全球稳定币的规则正在被美国、欧盟、新加坡等经济体抢先制定。如果中国的人民币稳定币迟迟不上线，市场需求会自动流向美元稳定币，到时候不仅数字金融的话语权没了，实体经济参与全球分工的地位也会被蚕食。这就是为什么很多业内专家会说，稳定币不是金融小玩具，它是数字版的货币主权之战。第一阶段，中国选择了收紧，但赛局并不会因为你的退出而停止。相反，美元稳定币的版图在扩大，香港也在加速跑，而内地的政策依然在犹豫中徘徊。从资本的角度看，稳定币的窗口期只有一次，错过了就是错过了。回想中国互联网的故事，当年 BAT 可以和硅谷巨头掰手腕，是因为在搜索、电商、社交刚起步的时候，我们在国内建起了一堵墙，把外国巨头挡在外面，然后在墙内疯狂内卷出自己的巨无霸。可数字货币不同，它天生是跨境的，没有国界。墙外的规则一旦形成，墙内就只能被动适应。现在，美国的 Genius 法案已经让美元稳定币合法化，并且直接绑定美国国债。你手里的美元稳定币其实就是持有美国债券的一种新形式。这意味着每一个使用美元稳定币的人都是在替美国财政部买单。更可怕的是，这种绑定机制会加速资本从全世界向美国集中。摩根士丹利的数据很直白，2030年，稳定币市场规模预计达到 3.7 万亿美元，其中80%挂钩美元。换句话说，全球数字支付网络有可能彻底变成美元支付网。中国的处境就像一个站在河边的渔夫，看着对岸的人已经开始用机械化捕捞，而自己还在犹豫要不要下网。内地的严控政策让境内资本无法名正言顺地参与这场竞赛，但市场需求不会消失，它会绕道，通过香港，通过新加坡，通过任何一个能接纳它的金融口岸。香港是唯一的窗口，但也是一把双刃剑。根据香港金融管理局披露，稳定币条例要求发行人必须100%持有储备资产，严格反洗钱，接受跨境监管协查。这看似是在保障安全，但同时也让香港稳定币的发行成本高于全球平均。蚂蚁数科、京东币链科技，甚至几家国有银行背景的离岸平台都在排队申请牌照，不是因为看好利润，而是因为不想被彻底排除在规则制定之外。可问题是，即便香港的离岸人民币稳定币顺利上线，它也只能在国际市场和美元稳定币竞争，无法进入内地的支付体系。内地仍然是零容忍，稳定币在支付宝、微信支付、银联网络中都是彻底禁用的。这种割裂的局面让中国的数字金融战略陷入两难。如果继续封锁内地市场，人民币稳定币很难形成规模效应，国际竞争力不足。如果放开内地市场，资本外流、汇率波动、货币主权受冲击的风险将立刻放大。这也是为什么央行在今年陆家嘴论坛上的发言格外谨慎，既承认稳定币有用，又强调它可能被政治化、武器化。事实上，武器化不是危言耸听。过去2年，俄罗斯在被西方金融制裁后，试图通过加密货币和稳定币维持部分跨境结算，但效果十分有限。原因很简单，美元稳定币背后的发行商依然受美国法律约束，一旦美国下令冻结，资金就会立刻失效。
如果中国贸然让美元稳定币大规模进入国内支付体系，等于把金融系统的命门交在对方手里。而人民币稳定币想要走出去，又必须面对全球对人民币资产的信任不足问题，在外贸持续下滑、外储承压、资本外逃加剧的背景下，谁会主动选择一个受资本管制的货币作为交易媒介？数据显示，2024年中国的外汇储备虽然官方口径维持在3.2万亿美元左右，但同年资本净流出规模高达5280亿美元，是近6年来最高水平。外贸顺差的缓冲作用正在减弱，一旦出现大规模兑换美元的需求，人民币汇率就可能被击穿。稳定币本质上是把这个风险数字化、即时化。你可以把它想象成一个没有门槛的外汇窗口，只要有稳定币账户，资金就能秒级出境，不经过任何银行审批。对于普通人来说，这意味着自由和便利；对于央行来说，这意味着货币政策直接失灵。所以，稳定币的暂停是中国金融监管的本能反应。问题是，这个暂停不会让世界停下来。2025年8月，美国的美元稳定币市值已经突破2500亿美元，新加坡、韩国、阿联酋等国家的合规稳定币项目也在加速上线。欧盟甚至计划将稳定币纳入数字欧元的配套体系，直接在跨境贸易中推行。全球正在形成一个去银行化的跨境支付网络，而中国的参与度几乎为零，除了香港的试探性试点。更糟糕的是，这种缺席不仅会削弱人民币国际化的速度，还会在未来的国际金融体系中边缘化中国的声音。央行内部很清楚这一点，这也是为什么他们一边叫停内地的研讨会，一边又默许香港的快速推进，这是在用香港的防火墙争取时间，试图等到人民币的外部条件改善，再决定是否大规模进入赛道。可悲的是，时间并不站在中国这一边。规则一旦被对手写完，你再加入只能遵守，而不是制定。等到2030年，全球稳定币网络的80%节点都跑在美元协议上，再想逆转几乎是不可能的。就像一位接近政策圈的学者无奈地说的那样，这不是技术战，这是金融体系的生死局。稳定币不是可有可无，它是数字时代的 SWIFT。如果错过了，我们可能永远都只能用别人的系统。短短1个月，稳定币的热度从沸腾到冰点，从人民币国际化的突破口变成了潜在金融风险的高压区。这背后是中国金融体系的脆弱与焦虑。结局也许早就写好了，在这场没有硝烟的货币战争中，中国既不敢全力冲锋，也不愿彻底退出，只能寄希望于香港这座孤岛，去替他打一次不确定的仗。但孤岛终究是孤岛，它隔绝了风险，也隔绝了机会。